Hello，我们今天来吃果汁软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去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铲子糖。猜猜蓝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乌龟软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骰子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葫芦糖果。永年县申请出站2月29日，雪山真空餐厅，不见不散。里边是这种硬糖。